我觉得 H 班的明天的策略很好，因为第一体现了同学之间的互帮互助，第二从个人的体力和男生女生之间的都有互相帮助，互相为自己加油打气，同时呢也能一起完成。再说卡，我们一起好吗？FVG 它就像是那种箴言一样，它其实就是一个向导，它是可以改变的，也是可以顺着情况去定的，所以就像是非常灵活的一个机器的概念。就今天看到爸妈的信就很感动，然后外加上自己今天骑坡就怎么骑都骑不到上面，然后那个风就打在脸上，然后就很痛，几近崩溃。因为我真的从来没有就是说骑这么远，然后爬这么高的坡，而且我自己体力也不是很好，然后就看到爸妈就突然间就很想家，所以就很开心啊！我在来之前的时候，我爸妈跟我说要加油，然后一定要骑完。然后我刚刚骑的时候就很难过，因为我怕我骑不完。然后最后我还是骑完了，但我很开心，我很爱他们。我们说整体 FBC 来讲呢，确实这个东西设立出来挺好。其实，我们可能经常会有人告诉我们说，遇到困难不要担心，只要你去努力就会战胜。但是有的时候现实却不是这样，有的时候确实难题和那些困难终究还会把我们打败，包括有一些不可抗力的因素，一些天灾我们是没有办法避免，包括离别也是。我们没有办法改变这个事情，我们能改变的只有心态，我们得懂得放下。我们得懂得有些东西在人生中是必须经历的，我们要去接受它，我们要让它变成我们的部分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